火箭准备用安德森加戈登加未来首轮交换巴特勒，你觉得交易来合适吗？真的怀疑这笔交易是真是假。如果火箭真的有这种想法的，肯定很不错。巴特勒的到来可以让火箭瞬间拥有三巨头，还可以处理掉安德森的垃圾合同，但是森林狼怎么可能同意？巴特勒目前看不可能被交易，从巴特勒这赛季的表现来看，他已经成为了年轻的森林狼的核心，他是森林狼打进季后赛的最大因素，他的防守和对胜利的渴望给这支森林狼注入了强硬，森林狼也为他提供了一份顶薪合同，可以看出森林狼真的很重视他，因为他实在太重要了，他是下赛季森林狼打入季后赛的保障，没有他森林狼还是鱼腩球队，真的只是火箭一厢情愿。火箭真的如果想用这些筹码去换巴特勒，真的是一厢情愿，完全把森林狼当傻子啊。戈登只能算半个全明星，得分能力是很强，但是防守能力不足，而且他没有当领袖的才能，他只适合在巨星身边打球。而安德森送给森林狼，你觉得森林狼会要吗？他们内线已经有了唐斯、吉布森还有吉昂，怎么可能会要年薪2000万美元的安德森？而且他的防守就是一个黑洞。总结，这笔交易不可能达成，森林狼不会同意的，巴特勒下赛季还会在森林狼，而火箭还是想其他的办法来补强吧。